给你多逮点鱼不？我把那个白条我也弄出来，明天我看情况，如果水退了或者没退水怎么样，我这整个白条网下去，逮点白条，杀了。太阳好的话，放在太阳底下吹个半干，用保鲜膜给它包起来。鸡汤好，对，鸡汤，买点香菇，买点茶树菇什么的都可以。我到东北去了，正到了那个收那个榛蘑的季节。但是我去了本溪那的时候，一对东北夫妇告诉我，他们那里吃蘑菇吃死人的，害得我到东北去了，那蘑菇我一口没尝。像我抓鱼，哎，对，要抓，你要不吃要吃啊，晒得半干，把它冻起来，然后到时候炸一炸下酒啊什么的。当时我在那个国庆节那个时候，榛蘑榛子正是下山的时候，哇，现在满地的路边上满地摆摊的都是卖的，我不敢吃，我害怕，蘑菇要认识，就是到十月妹子那里去吃蘑菇，十月妹子采的蘑菇花花绿绿的，红的、白的、黄的，啥样的蘑菇都有，她一锅烩全炒了，她说好吃，我一直都不敢吃。最后没办法了，他非要我尝一下，我就尝了一下，哎，口感还真不错，样子不好看，炒的也是黏糊糊的，但是吃起来口感真的嫩滑嫩滑，很不错。就那一次我吃了个野蘑菇，我从来没吃过野蘑菇，就吃了，就在他家吃过一次，榛蘑好吃，好吃，我不敢吃啊。当时我在东北去，在本溪那里抓鱼，送给了当地老乡，当地老乡跟我聊天，他说他们那里有人采那个榛蘑，有的人说我吃，他说。那死的还是老师傅，被毒死的还是老师傅。这吃了几十年的野生蘑菇，自己采的被毒死了，是不是黄大？哎，黄大叔是黄大叔说的。啊，那我跟黄大叔两个人炒龙虾，我炒龙虾一端上去，他们给他吃的干干净净。黄大叔一看。不是吧，不是吧，我笑死了，他们故意的。还吃了蜂蛹，以前从来没吃过蜂蛹，啊，吃了蜂蛹，那个蜂蛹真的好香，它真的是香，入口即化那种脆，它就是吃到嘴里面非常香，然后入口就是化了，就是纯粹的就是那种香，它没有渣，好吃。还叫你怕啥？不是我，我不吃野生东西。你们见过我啥时候吃过野生东西？那以前那个野兔，我顿顿我就倒掉了，顿顿我就倒掉了。那野鸡儿，我也是吃吃我就倒掉了，根本就吃不下去。蜂蛹好吃，很香。蚂蚁蛋没吃过，那我没吃。蚂蚁蛋那怎么掏啊？那么小。哎呀，满山都是，哎，它满山都是，可以，不错。我从那个这边带过去兰花，在他家每年都开，当年种下，第二年开，今年又开，又开，就一直开花。我家里，我院子里面，当时刨着还有，我种在我院子里面，都快死了，都不开花了。你也不吃野味，我也不吃，我不吃什么野鸡、野兔啊，什么野蘑菇啊、野菜呀、啊，我都不吃，我就吃正常的家养的，菜要驯化的，鸡要自己家养的，反正就吃驯化好的，野东西不吃，也就偶尔家里挖来地菜呀、啊，吃点地菜、马食菜，就这两个，马食菜和地菜。这两个没有毒的，你就是挖错了都没有毒。野生鱼，哎，野生鱼吃，也是竹笋的，竹笋我也不吃。我在福建的时候，我在那个屋子那住着，人家送的那竹笋给我，好大的，我丢到锅里煮，尝一口倒掉了。但是我吃那个什么竹笋，吃那个人家包装好的，就是人家制作好的竹笋。
荠菜、马氏菜好吃，对，那个毒死人，我怕有毒。妈的，我虽然穷，虽然妈的